你知道母青蛙不喜欢公青蛙时会怎么办吗？逃跑、大叫。错，它们竟然会装死。这可不是演戏，而是一种真实存在的生物行为，叫做僵直性不动。当繁殖季节到来，公青蛙会疯狂抢着交配，有时甚至好几只一起扑向一只母蛙。这对母蛙来说不止烦人，还可能致命。所以，当它遇到不想理的公蛙时，就会突然四肢僵硬，肚皮朝上，浮在水面，装死。这一招常常能成功吓退热情过头的追求者。原来连青蛙都懂得装死，身为上班族的你，还不学着点。